国际旅游热度持续升温，战场也从暑假转移到了明年的寒假。有旅行业者推估，台湾到美国的机票来回恐怕上看4万元，而日本东京航线也要2万块。而除了机票价格居高不下，全球通货膨胀，加上陆客团也开放出团到美日等国家旅游，造成了抢房大作战，也势必会增加住宿成本。疫后报复性旅游热度不减，再加上旅游航空业缺工尚未补足，也导致旅游成本居高不下。现在还有消息传出，明年寒假旅游团已经开始抢购，团费价格也可能增加20%，机票也成了战略资源。疫情后的整个旅游消费心态变得有点改变，可能他以前提供的可能是50几席的一个机位，那他现在一台飞机可能只提供28席给我们的旅行社的团体旅客。现在来看的话，目前价格提高最多的还是来自于日本，机票高。票价仍是铁板一块，也将成为常态。有旅行业者推估，明年的热门时段包含寒假、赏枫和赏樱季等等。像是美国航线来回票价可能上看4万元，日本东京也上看2万元，平均比疫情前多花了将近1万元。除了机票价格高，还有全球通货膨胀，观光业缺工又碰上陆客团逐渐解封，业者预估，光是明年寒假的旅游团费恐怕会增加1到2成。刚好是那个时间有空，小孩放假也没有办法。机票3张就要6万嘛，之前的比的话完全没有任何的下降，那个涨幅还是持续的，是没有像以往一样那么的漂亮。国际报复性旅游需求丝毫未减，现在得看航空业者的布局。长荣航空目前飞北美8个城市，每周达84班，几乎回到疫情前。华航客运付费率也已经来到80%，持续扩大机队规模，计划增加长程航线的布局。但旅游界人士认为，机票价格短期内回不去了，民众旅游成本可能还会维持在高点一段时间。记者郑一山、林一兴台报道。